们都活在计划之中，春天的岁月催眠我们能静也能动。进化旋律唱着进化之中对未来的真诚期望，由五月天阿信携手告五人及白安组成告白信组合，鼓励大家保持初衷。告诉黑暗自己不用多久就会让森林拥抱寂寞，我们都活在进化之中。感性描述在不断变换的环境中，每个人面对蜕变时的心境。MV 也透过光影变换，展现求新求变的氛围。同样找来跨刀助阵，好乐团携手李玖哲，首张专辑主打唱出游荡之间学习和自我和解。我们从不曾这样游荡，想去的地方已经不在了，失去方向的人啊，想学会游荡。以柔软声线诉说着在深夜游荡里人们内心的喧嚣与反思。就让柔柔晃晃的光照亮看不见的前方，让泪光飘走吧。李玖哲的歌声一出，搭配慵懒曲风，让粉丝直呼晕了。还有 Trash 的歌也激励人心。习惯就有别平时的澎湃热血，主唱阿叶的低沉嗓音加上摇滚节奏，鼓励歌迷勇敢追求梦想。歌词疗愈，传递满满正能量。TVBS 新闻周慧凤红亭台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